干电池使用的过程，如果是遇到电量用完没有电了，一时买不到应急的情况，今天教大家一招恢复满电。看一下2级电池已经没有这个电了，我们只需找一根手机充电线，然后区分出这个正极和负极，插上手机充电器，插上这个电源插座，我们就可以给它充电。正极、负极分别连接到干电池正极、负极，只需10秒。我们测量看一下，它就可以给它恢复满电。这一节同样的方法已经恢复满电。